今年第一次钓鲢鳙，试一下。这个天气不知道有没有，我感觉这个温度还可以哈。先搞个1包，尝搞一下。大狗，你啥意思？我还钓鱼的。坚持一下，这个别的地方下雨，我们这应该不会下雨。先钓个2节竿。今年第1条大口鱼，还不来。正口。快来抄，我不会。不煮什么鱼呢？第1条啊，这是今年的第1条鲢鳙。这个小是小了一点哈，3斤多，看看能不能钓大的。鱼是进窝了哈，看看今天钓多少条。不来呀？你不来了呢？哎呀，上钩，赶紧！像样的。第2条，这个叫12点钟方向，正口。本来就是啊，笑什么？快点，等下伞又要被吹走了。哦吼，哦吼，哦吼！你这哪来钓鱼呀？你这就是历险，我跟你说。发什么疯呢？连杆呢？别跳那个锤子啊！我去。这是毛到的，耶！哦，这么小的，咦？不要做鱼苗吗？这没带鱼护过来，好多鱼在下面，扔下去就来了。跑哪里去？
现在鱼口非常暴躁哈，扔一下就来了，扔一下就来了，一不留神，这口就被拖掉了。我靠，这个大，哇，哟，这个大。暴扣，我没扣了，鱼来了，回家。要过瘾，回家，东西啊！推你进水库。钓啊！钓啊！不钓，钓啊！赶紧跑，赶紧跑！钓啊！下雨来了，我的天呐，赶紧收东西，快点收东西！啰嗦。我反正一个包，我背了我就跑。还舍不得走吗？啊？还舍不得走吗？上瘾，快点！我不是在快吗？妈呀！会吓死人，我跟你说。走着吧，1、2、3、4、5啊，钓了5条，兄弟们，赶紧回家，这个大鱼来了。死了吗？哦吼，没用了。啊？没用了。不可能吧？是没用了呀！你看在那个水，在那个钓的时候，你看呲溜一下到水里去了。你看这个还有啥用？让它活一下，看能不能活。给了2条啊，给朋友，然后这3条自己不想吃啊，这就放在鱼塘来，看看我今年到底能钓多少鱼，都放鱼塘。这次本来是没打算说钓上鱼来的，没想到钓这么多鱼，什么都没带。你看这里在下雨，那边没在下雨，能不能活？能活就放到你这里。这个小鱼塘没有大头鱼在里面。嘿，这个能活，这个说不定能活。先让它这个呼吸一下新鲜空气啊。这个今年看一下啊，我把我所有钓的鱼都放鱼塘来，看一下今年年底到底能有多少斤鱼哈。